大家好，我是东阳。前两天到异变围城逛了一圈，捡了把刀回来，还挺好看的。这边我们直接顶 A 大，一颗震撼弹定一下中路的敌人。这边没震到，躲一下投掷物，拉过来，系统爆点了，黄箱应该有人，拉出去看看。他加一个断墙没看到，近点脚步，一个滑铲，一个往里压进，开进关进两个。他家有吧？他家有狙，我们假装上楼把他骗进来，上钩了，三个。这边拉出来看一下，看到了，我们上车顶挡，不容易被预瞄。交战那边。四个滑铲躲一下，直接上二楼。听到脚步了，直接追，还在跑，我看你能跑到哪里去。听到了，在草堆，一个滑铲打三枪，打左边来了，拿下五杀。这边地图给到滨海酒镇，元旦了，请对面喝点小酒。中路有把狙，不管他，直接顶壁通，震撼弹走一个。这边等一手道具炸，直接上一个，往前拉一枪，滑铲两个，三枪我跳三个。这边来了一枪，一个回声滑铲，我操！哎，赶紧来活动里领一下专属福利，消消气。在口令码这里输入动摇 over 就可以了。我记得前几天七雀领了个 AGR 的皮肤，看看我的手气能不能比他好一点。不知道屏幕前的小伙伴能不能看出不一样的东西呢？动摇 over。